放伊朗海军进港口，巴西拒绝配合美国，老美在后花园说话不管用了，我们有必要插一脚吗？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中通 Talk。不久之前，伊朗海军宣布全球航行之后，今年1月份抵达美洲大陆，急需补给。美国人将美洲当作自己的后花园，对伊朗的到来是什么态度，大家可想而知。不过，就在最近，美国人却发现自己在后花园里说话似乎不管用了。巴西拒绝配合美国，反而大开国门，邀请伊朗舰队入港，这可引起了不小的关注。今天我们就来聊聊伊朗海军首次进入美国后花园。来自路透社的消息显示伊朗海军2艘军舰在巴西当地时间2月26号顺利停泊进了巴西里约热内卢港口。这也意味着巴西拒绝了美国之前的命令，无视拜登政府给予的外交压力。挺有意思的是巴西新上任总统卢拉1月下旬的时候就已经接到了伊朗的入港补给请求，但因为当时卢拉准备访问美国，这个事儿就被暂停了下来。结果等卢拉一回来，就答应了伊朗的请求，这一点其实挺微妙的。卢拉是巴西的左翼领袖，在对外政策上标榜着独立自主，积极与中国展开合作，拒绝美国的经济殖民和政治胁迫。所以自从卢拉上台以后巴西和美国的关系就迅速恶化了。当然了，如果换个角度说是因为美国的代理人原来的巴西总统被卢拉赶下台，才导致巴西和美国关系恶化，也不是不行。卢拉这个人还是非常务实的，但迫于形势，他还是会在实际对美国的政务中进行一定的让步和妥协。但搞笑的是卢拉访美回国之后转身就推进伊朗海军入港事宜，很大概率是被美国那一套傲慢作风给恶心坏了。这一点我们可以参考一下前几年塞尔维亚总统武契奇访问美国的事情。美国人故意给了一把小椅子，弄得两国外交会面像是美国在审问塞尔维亚。这次对巴西也是一样。值得一提的是这件事情让不少人觉得我们中国是不是也可以搞一次舰队环球航行，尤其是去一趟美洲。毕竟舰队环球航行，一来远洋航线算得上是海军实战训练的环节，二来呢也算是海上强国登上世界舞台的一种展示。20世纪初美国正式被西方认可为世界列强之一，就组织了一起大白舰队环球航行，向世界展示了自己的肌肉。三来，目前中国近期也正式向全世界宣告了自己的新秩序概念，向美国霸权秩序正式发起了挑战。这个时候如果能组织舰队环球航行，也是在向其他国家展示我们有竖起大旗的安全保障能力。只不过这些年我们早就认识到了美国人的道德底线，就是没有道德底线，他们什么事情都可能干得出来。我们出去的军舰多了，会大大增加所到国家的补给压力，很多国家未必都能像巴西能够扛得住美国的压力。其实中国和伊朗还是不太一样的，美国面对伊朗依旧是强者心态，不至于为了一些小事情2艘军舰就将自己推到尴尬的境地。但中国是美国认定的最大敌人，此时若中国派舰队去美国的后花园示威，就会过早刺激到美国那颗敏感的落后焦虑神经，没有必要。大家觉得呢？欢迎大家留言评论，我们下期再见。